出来！有本事把我放开再战，别躲在里面不出声。伯爷，捉妖师大人，听见我还是人，下不去手了。怎么，杀妖无数，杀个人就犹豫了？放过朱平吧，我来给你击腹。你又在打什么鬼主意？在打让朋友全身而退的鬼主意。你知道我的击腹身是任何修为的妖怪都无法解的吧？知道。你知道你的一切会被我夺舍，而你不再是你吗？知道。那你还愿意救朋友？值。祝平，你果真是交到了一个好朋友。不用狂疯，快看祝平。我劝你别挣扎了，你的生命是我的了。眼睛都给你了，你能不能安静会儿？小人，你们一个伎俩就能封住我不脱射吗？唧唧歪歪的，烦死了。但我知道能封住他时间有限，我尽量长话短说。周平，不知道能不能醒来，还得麻烦大人稍作照料。另外，我想求大人帮我去掉他的记忆，让他不要记得我，不要记得我这只妖怪。你怎么又回来了？不要看我！你走啊！我叫你不要看我！我是妖怪。是个妖怪了不起啊？你的样子我早就见到过了。早就？你什么时候见到过？你第一次同我见面的时候，你的尾巴会偷偷地晃来晃去，还有你喝多的时候毛茸茸的爪子跟我勾肩搭背的。还有你给我疗伤的时候，你的样子我早就看到过。看来我超人的本事实在是逊透了。那你为什么不怕我？虽然你的毛比我多一点，但我们的心是长一样的，有什么可怕的？朱平，大人快动手吧，我不想让他看到我最后的样子。你这个歹毒的臭狐狸，想让我死，我永远不会放过你。大人，我快控制不住他了。你有什么心愿我替你完成。我做过不少坏事，挑过妻，偷过酒，伤过人，死了无人。唯一遗憾的是没再就着麦饼来上一瓶那个配了烤茶的酒。我替你好，喝醉为止。对昨天岁月清香，一阵春心后窗外梅子黄。再见了朱平，认识你很高兴。看深渊万丈被天光照亮，与你重写今生，重写千万行，再一次成全白首无恙。谁道世事无常。
身旁，而旧是孤影已走出过。哎，等等，我没